我就是一时冲动推了他一下，没想到会出事。其他人呢？去医院了。周文川呢？不 <laughs> 知道。<laughs> 你为什么不问我？为什么？ 我为什么会和唐小福吵起来？我不擅长处理这种矛盾纠纷，问了也起不了作用。因为他们一整晚都在拿我和你的未婚妻做比较，在大家眼里，我就是一个失败者。 大哥。哎。二嫂。大嫂呢？在房间呢。在房间里就好。我们家亲戚多，口舌多，麻烦也多，得让大嫂少见见这些人，要不然，她听多了就不敢嫁给你了 <laughs>。 所以啊，你要多抽出一些时间来陪陪他，陪他聊聊天，知道吗？行，我记住了。你干嘛去？我想出去走走。别出去。他妈妈好面子，今晚这事儿是家丑。 要是被你撞见了，肯定该不高兴。我们不出去，不看，就当不知道。好吧，那我回房间了。嗯，早点休息。 超可怜，今晚没人陪你们了。和我睡吧，走。你先回去睡吧。 大哥，你不困吗？他应该刚睡下，还没睡沉，不想打扰到他。半个小时之后我再回去吧。你也不睡啊？我也不困。关键是你这次回来，身边不是梅律师就是嫂子，你好不容易有空，我想跟你待会儿。 thank mm -hmm. you